好，各位买好，我是董买买啊。最近在研究洗车啊，上次还拍了一期洗车的视频。那洗车的最后呢，肯定是用毛巾来收水。然后有同学跟我说，你可以使用水激活加吹风机，这样你就不用用毛巾擦了。很自然的话，就会有同学给我推荐 Ego 765的吹风机。我就研究了一下 Ego 这个牌子啊。那聊到 Ego 呢，就自然必须要说到全峰控股，它是一家港股的上市公司，电动工具呢和户外园林设备是全峰的两大业务单元。而且呢，这个公司你一查发现它有多个自有的品牌啊。这个 Ego 呢，就是2013年创立的，目前呢这个销量在全球第3的样子吧。可以看出来呢，Ego 的背后呢，全峰集团就是专门搞这个 OPE 户外动力设备的公司。那这几年呢，全球产业链的迭代啊，其实全峰享受到了一定的红利。在疫情之后呢，由于这个海外的经销商们他们的库存周期变长，其实最近全峰的股票一直都在跌啊。这是我看 Ego 这个产品的时候，顺带看了一下这家公司其实呢，Ego 的电动产品也是有一波红利的，因为过去的工具呢基本上都是燃油动力的，燃油动力的主要问题呢是不环保，而且噪音呢偏大。那后来呢，有一些插线式的工具，就是交流电动嘛，它们的便携性很差，你想拖这个辫子，这玩意儿很麻烦的。那现在呢，这个时代基本上都在使用直流电动的锂电池的无线工具。那一个呢是动力不错，还有一个呢就是主打一个清洁环保。所以大家给我推荐 Ego 765，其实这个产品就处在当前不管是时代的需求还是消费者的需求的一个前列啊。然后你看看销量，其实做的也挺好。在美国亚马逊上呢，我看到这个吹风机呢也经常会卖断货，评价呢也十分不错。所以研究完之后呢，我就买了一台，买回来之后一用，我就知道好在哪里了。那快递包装呢是分几个盒子过来的，电池、充电器、吹风机本体，还有一些吹风机的这个不同的吹头，那都装在不同的盒子里头。模块化的设计呢一目了然。我买的是5安时的电池，280瓦时。其实呢，全峰提供更小的2.5安时的电池，那也提供更大的7.5安时的电池啊。更大的电池意味着续航变长，当然重量也会变重啊。毕竟手持设备目前还没有用到固态电池的时刻，所以我觉得5安时应该是一个很好的平衡点。Ego 的电池呢，他们都称作为 ARC 锂电池，这个呢也是 Ego 的专利啊。大概呢就是性能好呀，然后热稳定性好呀，防摔防震，你能感受到它一个非常粗犷的设计啊，但是它确实是好用的。四周呢，整个电池包都是一个橡胶的材质啊，顶部呢是有一个按钮，5格显示电量。这里稍微注意一下，就目前如果你在淘宝、你在闲鱼上去买这个产品的话，会有2款电池。新款呢是这种5格显示电量的，所以大家注意一下，最好不要买到旧款，除非它特别便宜啊。那这款电池呢，能够为 Ego Power 的70多款产品提供动力啊，就是我特别喜欢这样的模块设计，一个电池买回去，各种各样的工具都可以共用。那充电器呢？我这次买的那个叫做 Rapid Charge，550瓦功率。对于我这块5安时的电池呢，可以在40分钟内把它充完。上面呢还有一个更贵的叫 Turbo Charge，30分钟就可以充完。那充电器呢也有一个低配叫 Standard Charger，100分钟内就把它充完。这个充电器呢是带有主动散热的，所以你听听看这个噪音啊！戴耳机的朋友们，3、2、1，开始。所以这个充电器本身也是运行的时候有很大的噪音的，这也很正常。毕竟，对于一块280瓦时的电池来说，你40分钟把它充完，这也算是很快的快充了。终于聊到吹风机的本体了。其实全峰设计这款产品最初设计的功能呢，是用来吹掉你的院子啊，吹掉家门口车道中的落叶的。官方呢也有各种各样的这样的宣传视频，效率是非常非常高的，而且一次充电基本上可以吹2小时。如果你选择 Turbo 模式的话，也能吹十几分钟吧。那包装盒上呢，就给了你这个吹风机的卖点数据啊，1300立方米每小时的吹风能力，很凶猛啊。出风口呢，最大风速可以达到313公里每小时，反正呢是比电动车的极速跑的要快啊。那上手之后呢，你装上电池，我第一个感受呢就是握持感很平衡，而且呢机器的做工啊、配色啊跟电池完全是一个风格。就是在美国卖电动工具吧，其实挺有意思的，每一个品牌呢有自己的颜色，比如说如果你是德伟，那你就是那个橘黄色，对吧？你要去男人的加油站，什么 Home Depot 是吧？这里面能看到各种各样的电动工具，基本上一个品牌一个颜色，所以 Ego 这个绿色我觉得做的真的很棒啊，就识别感很好，而且还给用户一种暗示啊，我这个东西很清洁啊，很绿色环保，对吧？配色呢跟电池也是完全一个风格，模块化的好处呢相得益彰。5安时的电池呢，也可以让机器平稳的放在工作面上，这个还挺重要的。就是我不希望一个工具放下来的时候它晃悠的不稳。
那除了正常你按下扳机之后开始吹风呢，它上方还有个 Turbo 按钮，你可以吹出所谓的飓风啊。那侧边呢也有定速按钮，如果你不想一直按着的话，你就把定速按钮打开，所以你只要举着就可以开始吹了。而且呢，这个定速啊也是分有档位的，对于吹水来说呢，其实特别合适。整体上来看呢，如果你拿它来吹水呢，效果其实是很好的，那只是属于大材小用了吧。但是呢，可以让我免去一个人使用毛巾收水啊，让我自己的劳动强度可以降低一点，倒也是不错的方案。所以我觉得买回来也挺好的。这个价格呢，可以再多说一句啊，就是它是根据主体、充电器、电池这三个一起来卖的，所以呢，不同的搭配会有一些不同的区别。同时呢，吹嘴也会有一些不同的价格。如果呢你需要吹落叶的话，你还是需要那个长管的吹嘴的。所以把吹嘴啊什么的都配齐之后，我个人给出的价格呢是2700-2800块钱上下，大家可以在这个附近去找一找，好吧？那以上就是懂买买关于这个 Eagle 765吹风机的一些视频，那也感谢给我推荐的同学们啊，你们推荐的东西真的挺不错的。好了，这就是懂买买的视频，希望你能喜欢。如果对我视频感兴趣，不要忘记评论收藏、订阅懂买买买买的头条、B 站、微博以及 YouTube 都有自己的账号。我们下期再见，拜拜。